出头你往前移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来代办。我们今天呢是要来，来代办，你今天到底要干嘛？今天是来介绍被推销的产品，你们猜哪一个哦？不是我哦。等一下，我有疑问。没有疑问。被推销的是别人，为什么是我还开箱呢？关我屁事啊！来，大家看看，就是这个。那时候它是推销，它是年节礼盒，所以这个就某种程度也就可能是我们的年菜，都不知道买一买年菜可以买成这个样子。我就没有买年菜啊！年菜的最后几页，你们那个健身器材随便放一个，我不想买年菜。就是一定要买就对了。强迫推销妹。朋友吗？捧个场，只好挑这个健身器材。等一下，这样子是不是你就暗示别人说，别人来给你推销，你就一定会买这样？不会，就只有这次。对啊，帮他做业绩。你老婆什么个性你不知道吗？惊恐的表情。那件布竟然不知道好不好用，那我们拆开看看。那我们现在来开箱这个。等他开箱完之后，说不定你就可以直接现场做几个。要学我，我要示范。就网络上很容易都买到一些。我想问一下，价格多少？1000多块而已啊。1000多块。对啊。1000多块的健步器。1000多块，2000块。是这样，看起来它好像有状况，看一下，找出来。哎。看起来好像没有很重。好，倒出来之后有这样子，这是本体。啊，这两个不知道干嘛，应该是这种脚踝的吧？这可能是手不来的。啊，这里面有说明书，把说明书打开。好，我们组装起来要像这个样子，还有零件说明。看起来就好棒哎，不过看起来它的螺丝好像不多呢，是很容易组装吗？这个会不会买来之后就很麻烦的？我很害怕哎，早上我应该买年菜，至少还可以吃到肚子里，然后再把它出来。这个又不能吃下肚里，拉不出来。哎，这个有重哎，这个看起来是本体，可是它用那个束带把它绑起来的，太重了，拿不出来。哎，我先跟大家讲哦，这是超商贩售的哦。谁会在超商买这个？大家可以留言一下，看你们曾经在超商买过什么火锅或者是烂货的样子，我其实有点好奇，或者买回去觉得很干。这边有卡榫，在装的时候把它压进去，然后里面有卡，它会弹出来，然后就卡住了。收起来，好，方便。哎，你是我看错了吗？没有错。你不是说3号吗？没有错，装进去。装进去之后呢？好，出现离的。它需要什么模式？有什么模式？归离。那然后呢？不知道有什么模式，看一下。好了，目前看起来好像是装好了。然后模式，我看一下哦。模式跟归离，模式有什么？哦，使用时间、次数还有卡路里，不知道，反正做就知道了。好，等你做。他叫我要依序渐进的，他说我们先用第一阶段，他其实上面写说我们先用平一点的，现在可能已经弄到高档的阶段了，那我们先弄简单一点的。他说呢，简单就是让它平一点，这样比较平嘛。然后呢，这样子，没有这样子。哎呦！居然动嘞，吓死我了！看到蛋黄哥，而且我看那个东西一直在动，对不对？对，它没有很稳，很危险。它会跟着我身体移动这样子。可是它现在出现了10，你刚做10下了？我看有做10下吗？我再做10下看看哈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哎，你已经20下，你已经快要移出头，你往前移。所以这个好像不大行哎。对，它不够重，做的时候要小心。然后他说我消耗了0.6的卡路里，凭什么？他自己写的啊。可能用20下去换算。然后呢，因为我看到这里啊，现在好像有非常倾斜的，所以那代表说这里其实是可以调的，这里。这样很危险哎，是不是应该放在瑜伽垫上面，它才不会一直滑滑？我有点好奇，它到底是怎么让它很平的？这个可能需要工具哦。我看
我在转后面的那个转。它负的工具没办法打开那个。对，后面可能要找个东西把它夹住。因为啊，你看哦，它可以弄到这么平，但其实我觉得这样是 OK 啦，可能跟锁这个有关系。那我就不懂了，这个是要干嘛？对啊，这样子看起来你这个好像没有辅助它嘛，让它不要动。哎，别人再换你啊？不行。哎，换你啊，换你做啊。每个人要做啊，20下。哎，其实好像会累，其实踩东西会累。去垫个瑜伽垫呢、啊？不会，它已经刮开始刮了这样子，所以这个产品呢、啊，其实没有很 OK 这样子。我刚刚就跟你说，我要给你一个瑜伽垫，所以你要放瑜伽垫上去。对啊，不然把地板刮坏怎么办？啊，这个产品你要放在哪里？楼上啊。放楼上。海带大师，请问你刚刚用完之后的感觉如何？这个啊，我特别讲一下，因为我们讲求的是所谓的性价，所以性价比就是你的性能跟价格来做个比较。它只有1000多块的一个价格，但是呢，可以帮助运动的话，我就觉得是还可以。只是呢，我刚刚为什么一直往前移呢？我要特别强调，因为我刚才是用非常快速的在动作，所以因为它可能重心不太稳，就被我夹出去了。天才，你讲讲看你刚才用的状况。应该还可以啦。就是如果你是缓慢的，它其实是会停留在原地。我只是用非常快的速度来做，所以我觉得这产品是可以买，但是你不要对它有太高的期望。应该是说你被朋友强迫推销的时候，年菜的时候跟健身器，你是要选择健身器。年菜我不知道它好不好吃，对吧？你也跟我一样。年菜吃完之后就拉出来嘛，这个至少吃不下去，但是有可能摆在那边，然后都没有用。不可能啊，我们个性不可能啊，会用啊。真的哈、哦？对啊，你自己看，你都快烂掉了。粉都快外掉。那、啊、你为什么里面要穿嘎、啊，而且要穿黑色的？都已经黄色，里面还穿黑色，什么意思？根本就是想外露嘛。性感啊，你懂不懂？这是一种 feel 啊。你有没有听过？现在不是颜色都要形容的很奇怪是吗？什么橄榄绿、橄榄咖、银渐绿、鱿鱼蓝、白痴。我感觉这种动作很猥亵、欸。有点难。我们之后啊，还会陆陆续续开箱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。反正连赛这么喜欢买东西。屁耶、欸！我才没有嘞，乱讲话。这是捧场，我才不想买垃圾哎、欸。不然再给小孩子玩好，但我怕小孩子玩具。小孩子玩，我觉得他没有办法哎、欸。你自己来做做看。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哦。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按订阅的话，我就让一个40岁的老人家侧翻给你看。哎、欸、有哎、欸，有。